观众朋友，大家好，现在又到李天笑快评天下事。今天呢，跟大家聊的题目是如何解读昂山素季突然访华。6月5号，中联部突然宣布，缅甸最大在野党领袖昂山素季将在6月中旬率团访问中国，还将会见习近平。这立刻引发了各种反应，是吧？我们知道昂山素季呢是诺贝尔和平奖获得者，中共对他一贯是小心谨慎、低调处理的。习近平作为中共最高层，将接见一个在野党的这个领袖，实属罕见。而且呢，现在正值各种敏感事件的一个交错时期。比方说，现在在中缅边界进行着这个军事演习。另外，习近平围剿江泽民也进入了最后的决战阶段。那么在这个节骨眼上，昂山素季突然访华有什么看点？下面我们就来分析一下。首先呢，我觉得昂山素季呢，他是作为一个符号化的人物，是一个象征。我们提起昂山素季呢，很多人都会想到普世价值、人权，是吧？和平非暴力的民主进程，是吧？反迫害等等，是吧？那么这个正好是跟习近平目前在打江过程中一种开放型的打江，这个呢是不谋而合的。我们知道，习近平现在是最大限度的让民众来参与打江过程，在做法上呢，就是让各级法院来进行有案必立，是吧？有诉必理这么一个登记制度。因此呢，很多的这个民众都参与到这个诉江的这个过程中去。那从客观效果上来讲呢，昂山素季他作为一种人权，是吧？这个反迫害这么一种形象来到中国，实际上我觉得对习近平开放性的打江是有一种催化剂作用的。实际上呢，他就在提醒大家，就是说这个打江啊，反迫害人人有责，大家一起上。另外，我觉得还有一点，就是这个江派啊，它不单单是在政治局、在常委这一级上有，在地方省一级它也有。比方说，在云南省的原来的这个省委书记，秦光荣、白恩培这些人，实际上都是江派的这个代理人。他们不单是在地方上这个跟习近平进行这个搅水、捣乱等等。比如说，我们知道云南发生过一个砍杀事件，这个就是江泽民、郑庆红啊跟这些地方上的这个江派人物在一起搞的。另外，江派的这个在地方上的势力，实际上在云南这些势力在这个缅甸他们也有一些经济利益，而且也有腐败行为。那么这样的话，如果昂山素季执政以后成为这个缅甸的这个领导人，那么这样的话可以帮助习近平清理江派在这个云南省的这个势力，是吧？帮助这个打江，所以这一点上我觉得是有帮助的。还有一个就是这一次很多媒体也报道了，实际上习近平可能是利用昂山素季访华这件事情，在清除江派在外交部的势力，是吧？这次直接是通过中联部进行联系的，撇开了、绕过了外交部。当然，这是不是一个清理这个江派势力在外交部的一个开端？我们拭目以待，是吧？当然了，我觉得这个正是因为昂山素季这次访华对习近平打江具有正面的积极的意义，所以习近平呢有一个批示，就是什么？就是不但要请，而且要公开的宣传。我想这个意义呢就在这儿。第二点，习近平呢9月份要正式访美。习近平访美呢，当然了是跟这个奥巴马之间进行进一步的进行互相的理解，是吧？进行各方面的合作，包括政治、军事，是吧？经济，还有这个，特别是就是在双方配合这个习近平反腐方面，可能会达成一些引渡的这种形式等等。那么对于这个习近平来说呢，当然是希望跟奥巴马之间有更深入的互相的了解，通过坦诚的对话，能够达成一个更好的合作的基础。但是从奥巴马这方面来说呢，我觉得他对习近平方面对中国的局势有2个观察点。那第一个观察点就是中国的民主化进程。实际上从70年代末，美国方面就一直是在想通过这个帮助中国的经济发展，推动中国的经济发展，来推动中国的政治发展，就是民主化，是吧？当然，这个习近平执政以后，奥巴马看到了，是吧？这个清理江泽民这个犯罪集团是有助于中国民主化的发展，所以说双方在这个打江这方面是有配合的，也在这各次的这个比较深入的谈话当中都接触到这个话题，这是一个观察点。第二个观察点，我觉得是什么？就是希望中国作为一个崛起的大国，能够按照这个现有的国际规则来行事。那么恰恰在这2点上，我觉得这昂山素季的访华
是能够有帮助的。为什么？昂山素季呢，作为一个为西方是吧，特别是美国等这些国际社会能够接受的一个人物，在他身上呢，大家认为就是说有一些这个民主化的一个因素。那么这个习近平邀请他到中国来，那当然是向西方发出了一种信号，这样就为这个跟奥巴马之间的坦诚的对话，我觉得有了一个价值观方面的一个共同的一个基础。这样谈话的时候，我觉得会更加坦诚、了解、互相了解和合作呢，也有一个更好的一个基础。这是第二点。第三点，我觉得这个邀请昂山素季访华，实际上对提升这个习近平的形象，以及呢鼓励中国民众的信心，这方面是有积极意义的。因为从现在网上的反应来看，中国民众对昂山素季访华是欢迎的。因为昂山素季被长期软禁的过程中，后来这个选举中这个结果后来也没有承认。实际上他一直是采用非暴力的和平的方式去抗争。对于这么一个人吧，就是说习近平采用一个高规格接待他，当然不能说习近平马上就会开始一个民主化的一个进程，但是至少让民众感受到，就是说他有一定的宽容度，能够让一个有争议的人目前进入到中国，也说明习近平的地位很稳。当然了，中国民众可能也会联想到什么，中国可能会发生一个变化，是一个开端。另外，习近平也借此也可以表示，就是他跟中国其他的中共领导人是不一样的。那么这个呢，我觉得这种因素民众都可以感受到。第四，也就是最后，就是昂山素季的访华实际上能够对现在不稳定的或者说某种处于危机状态的中缅关系起到一种缓解或者一种调节的作用。我们知道昂山素季实际上他在这个缅甸民主化以后跟这个现在政权达成了和解进入议会当了议员，所以说他是一个能够为习近平也好，为这个缅甸现政权也好都能够接受的这么一个人物。因此呢，他不管他这次到中国来以后是不是回去能够当上总统，或者是当上议长，或者继续在议会这个议员的角色上发挥作用，他都能起到缓解中缅关系的这么一种作用，我觉得习近平是认识到这一点的。那么从另外一个方面来讲，如果说他真能起到这样一种这个缓解中缅紧张关系的这么作用的话，对他自己能够进一步参选总统当议长等等，或者说进一步在缅甸的政治中发挥作用，都是有帮助的。这实际上是一个双赢的这么一个模式。当然了，对于中缅关系来说，我觉得习近平这次亲自下令在这个中缅边界云南境内进行军演，实际上并不是说要对这个缅甸进行干预，对他出兵入境怎么样，而是实际上是保护这个云南境内的居民不受到果敢地区战火的纷扰，那么这个呢，其实我觉得从客观效果上说，是表达了一种习近平通过来保护中国居民这种强硬的爱国主义的这种立场跟那个江泽民当初在向俄国出卖大量的北方领土这种软弱的立场之间呢，形成了一个非常强烈的对照。这一点呢，我觉得这个媒体上或者民众也能感受到。总而言之呢，这次昂山素季访华对这个习近平国内打僵这个内政和这个进一步这个用国际环境来配合打僵这个外交需求，我觉得都是有正面意义的，都是有利的。那这就是今天评论的一个结论。好，谢谢大家收看，我们下次节目再见。